2024年的第一站，我们选择了前往冰岛。为了前往这个远的要命王国，我们经历了飞行5个小时前往新加坡的樟宜机场，1个半小时仓促转机，飞行14个小时前往伦敦的希斯洛机场，搭乘巴士转移到伦敦的盖特威克机场，再经历4个多小时的等待。自助托运行李，最后终于搭上伦敦飞往雷克雅维克的飞机。但是，想要造访这个美丽的国度，所要经历的考验还没结束。6点40分预计降落，然后我们在飞机上，他就说风太大，我们等了多久？盘旋了半个小时。先盘旋，然后大概比预定时间再晚了半个多小时。7点抵达，就是飞机停好落地，对。然后落地之后风太大，打不开那个机门，又等快2个小时。然后等了2个小时之后，2个多小时。哦，2个多小时之后下飞机。然后我们在这边等行李，又等了2个多小时。现在几点？我们现在已经凌晨40，应该等了快3个小时了。对，总共6个小时啊。我们从到达到这边，预计要到的时间到现在已经累了6个小时。还好我们明天没有排行程，但我真的是觉得超傻眼。可是又不能怪他们，因为就真的是天气不行。对，因为那个风是真的很大。但我就是不能理解他们做事方式。你要等，他不能广播一下跟我们说，我们现在因为风太大停止作业，你们不知道还要等多久，他就要告诉我一下，我不知道还要等多久。渣男是不给承诺的。就在抱怨完不久后，行李输送带重新有了动静，令人喜悦的行李掉落的声音。天啊，快疯了！但是事情还没结束，当我们抵达民宿，又是3个小时之后了。后来有没有等到行李？就是说，我跟你说，我们刚刚有多惨。我们刚刚很兴奋在那边等那个行李，结果那个行李不是我们的，而且呢，那批行李其实属于一批也很惨的人，因为他们那批人是，我们估计他应该是他们今天要飞到伦敦，反正他们就是原本要飞，然后总之延迟，然后延迟之后，他那一个时间就是总之先取消，叫你明天再来，所以他就把行李再退回给他们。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一波行李是他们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在那边又继续等，因为我们想说那时候工作人员已经有广播说风速已经下降了，所以他们已经可以开始搬运行李了。所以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再等一下，应该就可以等到我们的行李了。那我们在那边等，后来疫情，就是我同学就跑去问了一下工作人员说，有没有可能把我们的那个行李送到我们的旅馆？然后原本他们才很死，就是说这是空气的天气的因素，他不会就是不会帮忙送到旅馆。但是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就听到就觉得好像可以，所以我们后来又去排队去问。然后呢，我们刚问的时候呢，我们问了 A 同事，就是某一个 A 工作人员，然后这时候 B 工作人员就说你们等我一下，然后他就在那边跟那个对讲机讲话，然后之后就说我们要告诉你们一个非常不幸的消息，他说你们的行李飞回伦敦了。然后而且他用一个半讽刺的语气，他就说不知道为什么你们的那个 captain 决定对，他说他决定要飞回伦敦，然后带着你们的行李，然后反正总之到这里为止，就是已经变成他们认可这是一个意外事故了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留我们的那个资料，你就是留你那个旅馆的资料，然后他们就会成立他们的一个，就是你可以对他们会有一份报告，然后你会有你的追踪码。然后你之后这1-2天，你在收到行李之前，你一些必需品的购买，你可以保留那个收据，然后最后跟他们申请就是赔款。然后这1-2天，反正他们收到行李之后，他们会联系我们，然后他再跟你确认说你此时此刻在哪里。那他们会在那一天再把行李送到你所在的那个旅馆。然后而且他们到这时候，他们都还是不把话说死哦，所以他到这时候都还跟你讲说，我们有很大的机会明天可以收到你的行李，但是我们不能保证。他就是一直在跟我们说不能保证，对，因为天气是。但是我这有时候我觉得他里面有一个工作人员讲话真的很好笑，因为我刚刚又有偷听到，就是他在跟别人在询问他这样，然后人家就问他说：“那你确定我们行李明天就可以送到吗？还是什么什么？”他就说，或者说会不会明天天气又不好什么的。
然后那个人就说，明天我觉得明天是会 OK 的，然后他又说冰岛标准的 OK， 我就觉得很好笑。然后后来就是大家就是交一堆人就跑去就是要那个 luggage service 那边要留资讯嘛，然后就有2个人在忙。然后刚刚那个讲话很好笑，他就拿了一排那个要填的一叠那个表格，他就走出去就说，我现在要出去就是找寻那些我觉得看起来也在等行李的人，然后跟他们告诉他们这个消息，这样。然后在他出去之前，还有一个女生先出去，就是他们确认那个消息，然后他就出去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在等的时候，就听到一个女生大叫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觉得她可能就是她已经有点发疯了，她就觉得说我在这边等那么久，跟我说我的行李那个，然后已经确定行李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们离开那里已经是凌晨3点多。我们2点40几分搭上巴士。对，然后巴士因为那个巴士应该就是在等跟我们同一拨人，所以我们又在巴士站等了一下，然后等我们现在到我们住的地方已经4点多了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在吃泡面，这是我刚刚帮那个女生填单子的正面一点回馈，什么泡椒牛肉面，这好像是反正康师傅在中国那边新的口味吧，超级辣。我们现在早上几点啊？11点，其实也已经很晚了。但是我们昨天实在是太晚睡了。然后，反正我们刚刚就已经有收到那个他们行李服务处那边的电话，就是跟我们说，行李已经到了。哦，应该是说我妹今天抵达机场，她刚到行李拿的位置的时候，她就说，她先看到我们的行李了。还是自己的行李都还没看到，先看到我们的。然后反正后来我们接到电话，他就说今天可以送到，但是就是可能要到晚上才会送到。那总之事情就是大概会这样子解决。诚心的建议大家，你如果安排冰岛的行程的话，你真的不知道它天气会怎么样，所以建议你不要抵达的隔一天马上报团，因为我们昨天遇到非常多人，他们今天一早8点的团，然后如果行李还没有收到的话，他行李其实不知道要去哪里找你，因为那个团是每天会换一个饭店的位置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买一点早餐吃。分享一下我们吃的冰岛优格，我吃的这个是原味的，这里有一个，它是蓝莓什么蓝莓，这个口味超好吃。然后欧洲人不懂得芒果，对，这个是芒果口味，就是怎么说呢？欧洲人可能没有吃过芒果，就不要期待热带水果的口味。就是力推草莓、蓝莓系列，没错，非常好吃。然后我们刚刚去超市买了一趟，我们其实就是每个人你就是可以吃一个简单的吐司加蛋加火腿这样，然后有个优格，然后有个牛奶，这样子的物价大概我们有买6人份，然后台币可能大概1200多块。就是如果你在超市简单买的话，其实没有，我觉得没有想象中那么贵啦。我们现在要去那个 Sky Lagoon， 然后它那个温泉的套票就是包括接送，然后反正我们离我们最近的巴士站就是8号站，然后它大部分你只要离开维特市区，它都是会有这种接驳巴士，然后就是会有你就找一个你最近的巴士站点，然后 pick up 之后它就会送到总站，然后再从总站到你要去的点。对。他说在另一侧，进去里面。太悲戚了。应该是那一台，我在猜，应该就是那一台。我去问一下，我开始去。真的好大颗，真的好大，好像盐巴哦，我傻眼。Hello。还有没有想有那个背景？好啊。现在在下出演，
所以我才说可以出来了。我们大约是在1点半进入天空之湖，回程的车定在3点半。如果想好好享受他们的7步水疗，这样的时间我们都觉得比较仓促，建议选择回程车票的时候多预留一点时间。最后以龙岩秀作为这天的压轴，说是秀更像是一个科学小教室，模拟1000多度的岩浆流淌而下，但因为满满的知识量都是英文，可能还是要评估一下自己的音听实力。So these are called Pele's hairs. 这次冰岛旅行对我们来说是少见的困难开局，觉得把温泉排在第一天洗去交通的疲惫是很正确的选择。隔天正式踏上环冰岛的旅程后，更是觉得一切都值得了。那我们就敬请期待下部影片吧。